老婆，我回来了。老公，你回来了。记得你爸妈刚结婚的那段时间，两个人那可真是甜甜蜜蜜，如胶似漆。直到你妈怀了你，分娩的时候因为难产去世，你爸从此一蹶不振，夜不能寐，食不知味。终日坐在窗前望月，不知过了多久，你爸爸竟活活地变成了一尊望月夫。多么痴情的男人啊！